Joker 呢？啊，我带你连人，你不是说带着你吗？啊，可以，我今天确实没咋打 PK。连谁啊？姐姐，森林没姐姐，好不好？可以，要个护官啥的。对你都没人，你以后就都在这儿播了，是不是啊？近期在这个号播，但是我大号偶尔也会回去一次，这样。偶尔也会回去。不会知道你是想。Hello， 森米姐姐。哦，今天好像也。我关注你了，森米姐姐。姐姐，那他你怎么又换号了？近期在这个号播，等以后不播了，你们都可以给我这个号取关都行。关注对方，哎，关注了。行 ，OK， 那就行。再来一个，咱整个戏。再来个谁？你说，你直接挑你脑袋里面想见的人，小吴。我想见你，只想见你。哎呀，行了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谢谢关注我，有好多人关注我了，老铁又涨粉了。懂得永恒。我们玩啥？哎，森米姐今天好好看呀！我也觉得好好看，我刚才没说出来。就是我卡在那卡。真的很好看。这个是他们在你们直播间说的，还是？是我自己。啊。我乍眼看一下，真的好看。我刚才一今天不一样的感觉，连到我就觉得有点不一样，我觉得很温柔了。今天又温柔的好看。然后，哎呀，好像明星啊！没有，真的好像明星。森米姐太美了，你咋这么美啊？太暗了，没有，是灯光的原因。你美爆了，森米姐。灯光的原因，这个灯光太美了！好，今天的灯光特好。对，森米姐真的比明星还漂亮。真的美，真的很漂亮，就是美，嘎嘎美，北北姐姐就是美啊！对，主要气质还特别好。对，这个气质这个东西，就感觉比那个感觉北北姐姐放的屁都是香的。哎呦，有一点那种桂花香。我现在没哭了，给我。我现在再邀一个谁？小吴，快点，你说一个你最想见的人。想见炮爷。炮爷啊。炮爷现在不在呢。炮爷姐姐好像我妈，那你妈长真好看。炮姐不在啊？炮姐现在，那我想见迅猛龙，也不在呢。我想要的人都不在，那你问我什么？你能给我什么？啊，诗词在不在？稀奇啊，稀奇！你要吗？可以啊，我跟他打 PK 都快打起来了都，我俩现在火药味很重。我把稀奇叫进来吧。丘比特不行，丘比特现在那个。哎呀，怎么办？小香还说连我来着，他现在可忙了，行吧，那你不管他了。那你好幸福呀，有这样的妈妈。组队还是1、2、3、4呀？咱们。哎，直播要是有5人 PK 就好了。我希望我还想9宫格 PK 呢，我觉得更好玩。我也想呢，说实话，我也想怎么开啊？但是这个9宫格打不了 PK，9宫格它只能这样子，就是说，就比如说一个人直播间里面，然后我们上麦，然后那个收益在私下对接那种，我都问清楚了，私下对接收益。那有的时候你拉一下我，那要是到我兜里，我才不跟你们对接，我把你全拉黑了。哪天我们就直接组一局，我们每个人通知，然后我们通知在谁的可以，我们不要组到呜呜那里去就行。那确实别来，你要到我兜里，我1毛不会给你们。哦，你这儿是啥呀？你插根烟？对啊，因为我是女人，我已经不是女孩了，我是一个女人。他这个感觉像别了一个花一样，我感觉。我这个是设计图纸，我现在是设计师，知道吗？我专门把你这个蓝色词这个鬼读心肠给设计出来。腮红颜色很不一般哦。对，我们都这样说。这么久才夸，会不会有点虚假了？不要，主要是不想听你讲话。我们玩什么？你这俩分比我少。玩什么呀？这样子，因为没有时间了，我先去连小香。什么事情呢？为什么？他在凤凰找我，全网通缉我了已经。你出去你就别再回来了。爱情比较那个。你出去了你就别再回来了。可以的，可以理解的。你真的能理解吗？我可以理解不了。我们还会再见面吗？我咄咄逼人，我理解不了。北北，你能理解我吗？不能理解。因为你都聊半天了，你要是一进来你说你走就算了，对吧？咱那准备开始了，聊半天了。我们玩一把。来吧，那就1、2、3、4吧。在讲什么？那就1、2、3、4吧。可以。
行速战行，速决吧，我们结局就是带个特效好了，来开始吧。北北姐真的很可爱，来吧。这真，他的心不在焉的玩到，果然说女人都这样子，魂都被勾了。真的，老铁，好了，我只能说六，别让我罚到你蓝诗词。我以他不共戴天以后，他1个小时。我以后与蓝诗词不共戴天啊，家人们。对，感谢一般人，再次感谢我 W E 的，感谢汉贵，感谢孙姬。谢谢1931，懂谢得谢君莫笑，谢谢微微，谢主要顺着请家人们带哪个特效呀？ 1 2 3 three sister。 Thank you 啊！谢谢家人们众筹啊！咱怎么奖励你啊，师妹姐姐与咱们的小太阳？是呀，有点死机。怎么奖励？姐姐你说，那会儿师傅不是说要那个什么吗？带个特效吗？带个特效就行啊！我的妈呀！真的吗？师妹姐姐真太好了。我愿意让你奖励我别的。带个特效，然后就分享一个秘密吧。秘密，分享带个特效分享个秘密。我问不出来。然后我的秘密，我的秘密，这个特效好嘚儿啊！我的秘密。我的秘密，是蓝诗词搁直播间放屁。哎呀，又在这搞压呢。你的秘密，我是真的想让他洗，欢迎木木。谁知道蓝诗词他不能把分起。我的秘密，你先说吧，你先说你的秘密。你先说吧。我的秘密是我最近才开始长腋毛。啊？你长腋毛了？最近才开始长的，我20多才长。你最近开始长腋毛了？对。你知道为啥你开始长腋毛了吗？不知道。我18岁以前都不长。因为你以前还没那个啥过，没谈恋爱。你神经病啊！说什么？你在说什么？小的呀！神经病啊！说什么？什么？别瞎说，别瞎说！你说什么？我说什么？我还要再说一遍啊！你说什么？你把我秘密说出来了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都没说。因为肯定就是这个呀，肯定就是这个原因啊。反正女人到22岁或2次发育，你们都没学过科学，跟年龄没关系。触碰了一个鸡瓜，你那是，你知道吧？那我的秘密反正不知道了啊，不知道了，你们应该知道了。我的秘密，我就说真的，我好像有什么我都会跟大家讲呀，就是任何东西我都会跟我的家人们讲，所以我感觉我好像没什么秘密。那我的秘密的话，就是我的秘密就是憋一个出来，快点，我好像真的没有什么秘密啊。他确实啥都在直播间说，家人们，那啥都能说。真的，我一天我拉几泡屎我都告诉大家的。哦，那这种不算秘密，那是不为人知的东西，我们要的是不为人知的东西。就是说什么事情你不会在直播间说。对。那是不能说的，直播间一说就分号的。哦。那我怎么能说呢？那我的秘密就是，这太为难我了，好痛苦啊！我的秘密，怎么说？我的秘密就是我曾经暗恋过迪丽热巴。森比姐又要摇头了，等一下。不理解。不理解。那这样子吧，我再想一个，我的秘密就是，我知道小强等我这半天我也憋不出来一个。小强等你干嘛？给你跳舞。对，我要跟他热舞。热舞。对。好，等我再点一下。对，我的秘密是暗恋过乌姐。为什么要让他说？
你别给他瞎大木说行不行、说的啊？，大木说的，这样子，我的秘密是暗恋过小太阳，我的秘密是我暗恋过森林北姐姐。谁信啊？谁信啊？这个就是急着走不，。说真的，哎，我说真的，如果就是说你们3个里面我非得选一个，就不是非得选一个啊，肯定不是非这句话抛出无解的话，就小太阳跟北北姐2个人就是难以抉择那种时候的话，我一定会选择北北姐姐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就是姐姐那种魅力，我特别喜欢，姐姐魅力真的很难拒绝，确实很难拒绝。确实。姐姐关心，天才。会关心。真的是天才。好了，走了，好了，拜拜。好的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冷漠，拜拜北北姐，拜拜小太阳，拜大家拜拜拜杨哥，拜拜森姐，拜拜拜拜拜小太阳，拜拜蓝茜茜。拜拜。